感谢客户购买了变频冰箱，来1台、2台、3台。自从我的变频冰箱影片上去呢，很多人呢来询问，因为电费越来越贵了，尤其最近很多人发现你们家的电表被乱抄了，莫名其妙电费增加了好几倍，没错吧？电费不断的上涨情况下，多花点钱买个变频冰箱，不是很香吗？来一次他就购买3台，感谢他的购买。需要变频冰箱、菜设备，欢迎跟我们联络，谢谢。